咱们家最近女学员比较多啊，又来几位了啊！这边在烤鱼，从哪里过来的呀？贵州。贵州是吧？啊，现在在烤鱼哈。把鱼拖出来看一下，烤的怎么样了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烤好的效果就是外焦里嫩，两面金黄啊！再翻一遍，翻一遍，看一下背面。对，看一下哈，特别有食欲，烤得非常不错啊，烤得非常不错。烤了几天鱼了？烤了1天。1天啊，没毛病，看一下。好，动作要快一点，动作要快一点。好，可以了，不要敲烂了。因为我们这个烤鱼，你拿出来就要敲这个夹子，知道吧？不然的话，它就是粘皮，看到没有？你放了一下，它就粘皮了。你拿出来之后就马上敲，它就没有这么粘的凶，知道吧？烤的还是不错啊，这个皮没掉。撒上我们的孜然粉。好 ，OK。说一下后面。对，这样的话比较美观哈。